你有没有想过，全职在家的你也可以利用手机或电脑和 AR 工具，开启新的可能？大家好，我是 Jenny， 现在和家人居住在美国德州。我是一对早产双胞胎的全职妈妈，也是一位利用 AR 智能系统在家找到新方向的妈妈。曾经的我以为照顾好孩子和家庭就是我全部的价值，每天围着炉台转，重复着日复一日的生活，直到先生因过度劳累病倒，那一刻我才惊觉，我们全家的稳定都压在他一个人身上，而我竟然连帮忙分担的能力都没有。我意识到我需要做出改变，为了家庭，也为了我自己。就在我焦虑无助地寻找出路时，我遇见了这份结合 AR 智能系统的新机会。不需要囤货，不推销，不打扰亲友，通过系统高效运作，接触需要的人，只需手机、电脑和网络，随时随地就可以开始。从零开始，我靠着团队一步步的教学支持，慢慢学会打造个人品牌，用内容吸引同频的人，探索属于自己的价值。现在的我有时间陪伴孩子，也能为家庭带来改变。更重要的是，我重新找回了自信和掌握生活的能力。这份方式特别适合像我一样没有经验但渴望成长的妈妈。如果你正在寻找一种可以平衡家庭与自我实现的生活，欢迎点击影片下方链接，留下您的姓名和信箱，我会将免费资讯发送给你。有时候，一个机会就能让一位妈妈从撑着生活变成掌握生活。你不需要等到准备好了才开始，一个愿意尝试的念头就是最好的起点。我是 Jenny， 期待不久后线上见到你。